Hello， 大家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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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是子怡大家一定要来收看我们这一次的花甲少年旅游区开始了。然后我要介绍一下这次的成员，我要当然从那个年轻人来开始介绍。对，你在前面脸比较大。好，我还没脸，怎么脸比较大？我要在后面。嗨，大家好，我是张瑞轩。对，然后这一次呢，我们还有2位重量级的人物。哦，太重量了。这2位呢，基本上都是跟赵瑞轩合作过的。哦，对。对，来，让你来去介绍。好，来，走。那你要在我旁边哦。好，OK， 那我拿着。好。OK。来。好，那我从这边。好。1、2、3，咔嚓！给各位观众知道今天到底是谁吗？猜得出来吗？猜猜我是谁？来，现在猜出来最大的，我们送那个雪靴一双。有没有讲话？他们有没有讲话？没有讲话。留言会显示在这里。留言会显示，赶快留言哦！3秒。好，猜到我是谁？我用手机看。猜到谁？1、2、3。Mandy，没人打。OK， 好。你真的不拿下来吗？你就会热死。大家好，我是李万顺，大家晚安。OK， 那顺哥，另外一位要不要由你来介绍？好，对，这位啊，这位介绍呢，遇到他真的是真的观众的福气，我告诉你们。你们想想看，真的，在另外一个环节里面，可以跟我成为在那个舞台上的金童玉女，然后最佳绝配的夫妻。你看，你们猜到是谁了吗？你要确定人家有承认呢。加啦！大家好，我是张玉燕。玉燕姐，你看，你们可以在直播里面看到我们玉燕姐是多么不容易的事情。我也要转播，是不是？我来看一下他们讲。对啊，我们去年一起合作了。对，来，我们一年做舞台，我们这边做好了，好不好？好。OK， 这一次呢，花甲少年去旅游，就是由我们4个成员。有人说女神呢。我可以这样倒过来吗？不行，不行，一定这样直的。那像这么直。来，我拿吧。没关系，你手。因为我在中间是最好拿的，因为你们大家都可以入镜。可是你的手不够长。那你坐中间。我拿的。因为直的很难。我跟你讲，就是你拿没关系，然后我去后面。不要啦。没有，我去后面，这样子就有交错。好。对。来。这样子不用啦。爸爸拿了，我拿过来后面。我来。好。对，为什么叫你爸爸？我是被你搞的。你是叫爸爸妈妈，完蛋了。嗨，一家人。哇，大咬！好重！拉一下！吊起来！观众会不会头晕啊？你们那个镜头晃成这样。我可以在这里许愿吗？你要许什么愿？我希望未来的有一天，我们可以一起演一家人。好我觉得可以耶。对，大家觉得怎么样？大家觉得怎么样是没有，制作单位觉得怎么样？制作单位觉得怎么样？不是大家一直敲完的话，我们就有机会成为一家人。对是要看大家的反应哦。因为张文轩的关系，因为张文轩之前演那个玉燕姐的女儿，所以他就一直叫妈妈。他那年纪这么小，他演得过我女儿，你怎么？没有，我不小心跟他讲对不起啊，我是开玩笑的，好，不然好吧，我叫这个爸爸就好。直接翻白。我没有，我接受。我觉得很好玩，我生得起。有人真的说我们好像一家人然后很多人敲完说很期待这个组合。你有看到这个字？有啊，在这里啊，用我的手机看的。对。我是第一次拿着自拍棒真的吗？我从来没有拿过。那要帮你拍一张纪念。要帮我们拍一张照。大咖。等，他们说什么？我看一下。说了什么？来，我们开放这个线上的观众朋友，可以留言，然后有什么问题可以问，好不好？那我们瑞轩呢就会看看留言，然后我们就可以回答你们。顺哥，我跟你说，有一个人回了一句话，我觉得你会非常开心。他说：“颜值爆表的伙伴。”看错了。哈？颜值爆表的伙伴？说观众看错了。伙伴是只有你们3个啊。对啊，他怎么会开心？他颜值爆表的伙伴们是我们3个。不是，我相信你一定还在继续看直播，可不可以再帮我澄清一下？是那个人说我们是颜值爆表的伙伴吗？是这意思吧？对吧？那不就是在讲我们3个啊？伙伴们，
我是很乖的小孩，你看，一直为你澄清。好，那我连不上，我连不上。我有连吗？我也不晓得。我从小看张玉燕长大，我都当阿嬷了。玉燕姐都没有，好美哦！哇，这是谁讲的？好勇敢看哦！我的时候是不是童星啊？林雨静，你有种？不是这一个讲话这一个人是钻石会员呢，他是那个吗？花甲的忠实粉丝吧，超厉害的，超赞的，是吧？那这忠实粉丝，你觉得对于这一次的组合，你觉得好吗？他喜欢张玉燕哦，太可爱了这个组合。然后玉燕姐怎么永远保持18岁？没有啦，已经那个好几个18了。2个而已啊。 2个吗？对，最多3个。没有，对我们来说就只有1个。对，永远，好不好？永远18岁。顺哥，有人问你问题哦。哦，真的。他说顺哥，你这一组跟上一组哪一组比较好玩？哦，好好回答。这就是我们要问他问题，然后他不回。对，我们在车上有问过他了，不可以关枪哦。你如果跟车上一样关枪不行。灵魂拷问。对。这一次跟上一次旅程呢是完全不一样，因为上次是一个环境的问题，因为我们去旅游的地方是要先看环境，环境里面所产生的一些旅程的过程跟游戏的内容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这一次的旅游的内容跟上一次在花东那一次的旅游内容也都不一样，所以可看度非常高，而且这一次我觉得比上次还要刺激，但是上次是比较累，因为花东比较大。那这一次呢？说真的，因为在桃园跟新竹地区又比较有一种文化的方面的，或者是一些比较文馨的东西，是可以让大家看到不同的画面。而且想想看，我跟谁出来一起旅游啊？哎呀，女神呢，仙女哎，告诉你，秋风姐姐在看谁？秋风姐姐。秋凤姐姐虽然她是我们的姐姐，这个女生跟姐姐不一样对不对？对，因为秋凤姐姐没有演过我太太嘛，没有演过我的老婆嘛。那玉燕姐我们一起合作过，所以我们有革命上的情感。那秋凤姐上次是因为从一个很陌生的人，从来没有见过的人，然后，但是秋凤姐那时候真的很宝贝。我觉得她整个过程里面来讲，她就是我们的一个起爆点，一个起火点，一个火种，你知道吗？只要他有个动作、一句话，然后我们就可以产生很多的联想，然后大家可以把它串在一起，就变成故事。秋风姐姐好，对，然后母汤加臭，我们去年才一起合作舞台剧。秋凤姐不会看直播啦。然后顺哥2次都女神哎。对啊。然后那个新雅，对不对？新雅那更不用讲了，也跟子怡一样，充满了活力啊！我并不是说瑞轩没有活力了，我是说，可是他的活力确实比你好。那我现在要，我只是在车上睡了一下，狂睡，对，狂睡，对，你常每天在饭店睡不着，对，然后每天要泡澡，你干嘛把他泡澡讲出来？你跟我讲出来，不是，这很正常，跟吃饭呐一样的意思，人都要喝水吃饭嘛，然后一直吃，狂吃，食量最大也是他，对。然后说多也是他，然后说减重也是他，对，一直说他自己易胖体质，你吃的那样哪叫易胖体质啊？你们怎么把我私下说的话讲出来啊？而且我泡澡是为了要让我可以吃更多，新陈代谢要好。对呀，他在现场也是活力十足的。他是吃货担当。还是我现在跳一段舞给大家看？好，这样可以吗？有没有够活力了？这样可以吗？广场舞。对，上次还有灯辉也是一样哦。高安子怡赶快做考会，啊，我应该有的啦，但是灯辉哥教我的。但是你最起码胜他一筹的，你长得颜值比他好了。没有这样说啦，真的，我说实在话嘛，要不然你拿我怎么办？他怎么说这2个孩子那个爸爸累，你知道那个状态太累，对啊累。你说到灯辉哥，有人真的说到灯辉哥，他说顺哥灯辉哥太过活力，让你累了吗？你累了吗？没停的呀，没停的呀，哎，就赞的呀，都很好了，都很好。我觉得我们这花甲少年去旅行，每一个晚上播出的这种组合，通通不一样，都有不同的感受。不只是我们，或者上次还有很多的每一组的。对，好多组都好好看哦。对，就是因为这个制作单位太细心了，然后也很贴心，然后可以把我们大家的都照顾得很好，然后提供了很多游玩的路线，然后让我们可以增长见闻，然后挑战以前从来没有挑战过的事情，哇，充满了紧张刺激。
对，很棒。因为真的没有我自己主持过这么多节目，然后还有参加过那么多综艺节目，真的没有像花甲这样这么 real、这么实劲的感觉，对啊，很特别。因为我们在车上，然后所有机都在拍，然后包含所有下去以后，我们是完完全全不知道我们要干嘛。我在新竹的朋友想要跟我探班干嘛，我说我完全不知道我要去哪里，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对，就是这么 real，所以我觉得很赞。对。我们可以开放现场，观众可以要有没有什么事可以问我们的女神的？对对对，开放问题可以问女神。女神说哪里最好玩？这一次的旅行。这一次的旅行，我觉得难选。对，这个很难那个，每一天都，我觉得溯溪吧。是我的行程。我们什么时候有吃寿司？寿司？不是苏喜啦，寿司啊！寿司我们听我这哪有吃寿司？好赞哦！吃寿司，我喜欢。哇，很赞呢。溯溪还有垂降。垂降，那个很刺激，对。所以他喜欢所有那种，你喜欢那种所有那种山训啊，然后刺激的那种。对，我喜欢有一点点。是不是反差超大？反差超级大。你会不会从此热爱那个大自然啊冒险活动啊这样子？下次找我们去野营之类的。对啊，没有，其实以前我就会喜欢有一点点这样子的活动，我自己去旅行的时候，只是这一次因为但是水的我是稍微有一点点怕水，对，所以原先他们安排这个的时候，我会有一点点不安全感。但是因为我们4个人是一个 team， 然后是一个团队就会产生一种神奇的魔力，会推着你往前走，然后你会希望也可以一起完成每一天每一次的一个任务，对。然后所以你去卫生啊，你马给，没了，马给。我看你在喘，我们过来一点。我们有时候让他助理就跟他拼了，没关系了。我们这趟427播，差不多427播。哦。跟那个观众最后做一个大互大会。蜘蛛人，你知道你在旁边讲话，他们都听得到，因为我们在直播哎。427一定要锁住。OK。然后包着你对，4月27是吧？开始。好啦，不管那个什么活动都很精彩，很好。每天吃的、喝的，然后玩的、看的，每天对我来讲都是一个生命的新高度又出现了。漂亮。所以4月27号，请锁定东森综合台花甲晚上8点，花甲少年去旅行，看了包准你大富大贵。好，赶快去吃饭了，好，拜拜。拜拜。按，谢谢，帮我按。按不到，手太短。我